Hello， 大家好，咱们呢今天来做一个戚风蛋糕。其实戚风蛋糕呢，咱们已经做过非常多次了，但是呢这次呢特别的特殊，特殊在哪呢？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手里的这个东西，大家猜猜是什么？我们今天呢拿的是一个原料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当然不是报纸啊，来看一下，我去，我估计很多人已经猜到了。哇，我自己都惊到了，大家给猜是什么？我觉得如果拿近了，很多人猜不出来，因为它太圆了，不是石头啊，鸵鸟蛋。真的，我在握在手里，我感觉一下，感觉好硬啊，真的感觉不来是一颗蛋。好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鸵鸟蛋跟这个人的头部比例多少？是我脸比较小啊，鸵鸟蛋太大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称下有多重啊，我还准备了一个秤，拿过来。真是3斤1518克，对吧？咱们在制作这个鸵鸟蛋的时候，有一个问题就是鸵鸟蛋外壳是非常坚硬的，完全感觉在我手里感觉像那个高尔夫球的感觉一样，就感觉壳是非常厚的。当时我们在买鸵鸟蛋的时候呢，给了一个开蛋工具，对吧？不像咱们那个普通的开蛋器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当时我看到第一反应这是开红酒的起子一样，我想一下怎么才能尽量保持蛋的完整性，把它弄开。刚才我尝试了一下，大概有用这个附赠的这个钻头啊，钻了大概有3分钟，然后发现呢，这个蛋呢好像一点损伤没有，所以我们决定呢用一把斩骨刀去把这个蛋给打开。大家看一下，我把这个鸵鸟蛋呢给打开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什么样子，就是里面的蛋黄非常的大，特别大。其实感觉像是混在一起的，其实是一个大的蛋黄。我们来看一下混蛋之后，感觉蛋黄蛋清一边多啊。普通咱们是加30克的糖，这个是4倍，要加120克。然后咱们搅拌均匀给它。大家看一下，这鸵鸟蛋就是没有那么的黄，蛋黄是发白了。是吧？然后咱们再加入200克的油，继续搅拌，然后加入200克的牛奶，好，然后咱们可以开始打蛋清了。好了，然后咱们呢把这个放到厨师机上。咱们呢因为这个蛋清含量特别多，一般来说手持打蛋器呢最多可以打10个蛋，高于10个蛋的话，就是打发的效率呢就会严重的下降，所以咱们用专业的厨师机来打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咱们的这个鸵鸟蛋戚风，鸵鸟蛋的蛋白打发部分已经好了。看一下，跟普通的鸡蛋一样。然后咱们形状一般，开始混合。准备一个大一点的刮刀啊，然后咱们先铲出一部分。好了。好了，然后呢，我找到了我们厨房所有的模具，然后呢是有3个6寸戚风模，然后呢1个6寸的烟囱，然后呢找到了1个8寸的模具，还找到了一个特别配合鸵鸟蛋戚风的一个超大模具。然后呢，我们呢现在呢先从这个小的开始灌洗，看最后如果要剩下很多的话，然后咱们就加到这个10寸的里面。咱们这个鸵鸟蛋戚风也烤好了，看一下，非常的棒。然后咱们呢输入以后呢，稍微震一下，然后呢倒扣，让它冷却放凉。好了，然后呢，我们的戚风呢经过冷却之后呢就可以脱模了。我事先呢也没有提前的打开，所以也不知道戚风什么样子。
大家看一下这个里面的3个呢，其实有1个还是比较好的，就这个。然后呢，可以看一下，就是鸵鸟蛋的气风比较白，是吧？来看一下这个，哎，这个鸵鸟蛋的气风还是非常完美的啊，没有塌陷。然后呢，不像其他的一样，一下就能取下来。我现在把它给脱一下。特完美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刚才烤的那个鸵鸟蛋戚风，这个8寸的，可以看一下非常的完美，不管是高度啦、色泽啦，还是形状，没有一点塌腰，然后弹性也很 OK。我可以拉一个镜头，是吧？非常的好，可以看一下仔细的。然后现在咱们来切一下，看一下里面的组织如何。感觉这个戚风啊颜色特别白，现在来尝一下，挺香的。感觉还可以，没有什么特别奇怪的味道，感觉还不错，比较绵软，因为感觉鸵鸟蛋的那个蛋黄部分比较多。大家也看了，它的蛋黄部分特别多，所以做出来呢，里面的蛋黄部分有些稀，感觉还不错。